哎，过了一天的周末假日啊，可以说是哈，台北股市礼拜一啊，啊，这个是啊，莫名其妙啊，涨得怎么样？看一下，哇，几十点啊，还不错了啊，成交量800多亿啊，代表什么？阿斗啊，回来一些。那但是今天涨的股票，各位一定没有啊。举例，华邦电啊。华邦电为什么大家一定没有呢？很简单，看这边啊，你看啊，假如你有的话，哇，摔死了！哎，这一波华邦电要人命了，看到没有？摔死之后呢，在这边七混八洗的，所有的散户两三个月洗光光，今天跳出去第一根，明天有没有不知道了啊？我只是说你应该没有华邦电，但是有没有可能？有投顾老师会在节目上说，你看我的会员买华邦电，而且还锁40000多张，有没有给他猴腮了？哎，有，怕不怕？进来，当然啦，相信的就是猪啊。不可能哦，你的老师哦会带你买华邦电，因为就算他 call 讯叫下去你也不会买啊。老船长，你讲这个话很公道哦，我们如果听到老师叫我们买华邦电的话，吼，手机摔在地上啊，那还参加投顾干什么？似乎有道理。那请问参加投顾要叫什么股票各位才想买？我没有说华邦电不好，我只是分析给大家听，今天哪些投顾老师会拿低润来怎么样做生意。前面呢已经几个月都没有人讲低润了，我说的是不是很诚恳很公道啊？哎，对耶，老船长这个话我们听得进去， OK。 所以不要再把观众当白痴啊，现代的时代已经不一样了。观众哦，不是投顾老师可以左右得了啦。哎，老船长，我们现在哦跟以前哦十几年前哦不一样呢。啊，对，各位也有在进步啊，我们在进步，各位也在进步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会想新的骗术啊，不是 啊，我的意思是说那些人哈哈会想新的骗术、新的花招，好吧？小弟怎么会骗你呢？对不对？好，讲我不骗呢，是因为我都打开来给各位看嘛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我今天用黄贴纸，再加上立可白不够哦，还要折起来，哇，那就完美了。哎，这你们搞不清楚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叫做怎么样？打混账啊，混水摸鱼啊。我呢？清清楚楚在侧标写给各位看，各位写在脸上记下来。台北股市落后欧美股市哦，已经似乎很遥远了。我常常跟大家说，我希望大家哦能够把注意力哦放在所谓的小型股。我不会因为今天华邦电涨停锁40000多张，我就跟你们说要买华邦电，因为各位啊不会买。因为华邦电这种股票，我讲不好听一点的，这个是它的月线啊。华邦电的月线在哪里？在这里啊，你看清楚，在这里啊。你过去这10年做华邦电的，你就4个字：倾家荡产。这样就讲完了嘛，所以不要去做这种股票。它涨停锁40000多张，中华民国分析师啊，只有我会跟你说，看看就好。哎，老船长，真的，你好像脑神经跟人家的构造不一样，嗯，你才跟人家构造不一样呢。他说我不一样，我讲真心话、良心话，对不对？爱不爱听随便。过去买华邦电10年来啊，倾家荡产的人，你去问一下。今天涨停板怎么样？哦，高兴了，解套了啊！解套，我看一下啊，要100多块才解套啊！看清楚啊，
那台积电呢？我说过会涨啊，问题是怎么样？你会买吗？你不会嘛？哪有人参加投顾就老师叫台积电的，还要被骂？不可能。所以大型股什么时候发动？有时候一发动又休息几个月，华邦电休息两三个月，你受得了吗？你受得了吗？老船长，我们受不了。所以既然法人在控，各位也不可能比法人有钱，也做不赢法人，对不对？而且你们对这种股票，23开头，2330台积电，2344华邦电，2408南科，华雅科，3474，你们都已经听到腻了，不要做这些股票。因为你就算买，你也买三张两张，你没有那个兴致嘛。哎，各位观众，做股票那个冲劲、那个兴致重不重要啊？重要嘛！我叫你一个男生，对不对？我叫你去追如花，你有没有兴趣啊？那追陈妍希、追翁之曼有没有兴趣？哇，好有兴趣哦，对不对？啊，只是人家不理我们啊！好啦，乱来，这财经节目啊，又不是我爱红娘啊。那所以做任何事情呢、啊，你都要有兴致。像我们以摄影师大哥来讲哈。他现在薪水多少我不知道了，但肯定不会超过50000嘛。我这样讲也没有冒犯之意，因为大家都很熟，好朋友。我现在跟他讲了，一个月改50000，你问他上班有没有兴致？哇，兴致多好啊，对不对？一个月50000薪水，所以哦，工作做任何事情都一样。那买股票，各位不要小看我讲的，这个没有分析师会分析给你听啊。好，所以现在我们把焦点拉回来，从这些大型股啊，管他妈妈嫁给谁，他涨几只停板他家的事哈，那跟你无关，因为你没有，你没有，你也不会买，你就算买也买不多，你不要三八，根本不可能的，不要去想。投顾老师要拿来表演做这个收会员的，我们不要理他。好，那这些股票不管之后呢，有些股票我要提醒各位啊，也要稍微小心啊，这一档。宏达电啊，这个今年财报交出来，应该不会好看到哪里去哈，你们要小心一点哦。宏达电，好，韦德夏雷米，因为马上要国历一月了，然后国历二月要过年嘛，啊，过年前会杀什么股票，你知道吗？会杀哈，2014年财报不是很漂亮的，像这个可能就会被砍。啊，你记得我跟你讲的啊，所以我说农历年前要卖股票，什么股票你要小心，宏达电。我有没有用黄贴纸，立刻白折起来，没有哈，这三个字看得懂哈，宏达电啊，别的老师拿它来做生意啊，我觉得他搞派去啊，不需要。还有这一档你注意哦，3673，这个成绩单交出来一定很难看的啊，我跟你保证哈，陈红今年的成绩单会很难看，农历年前专门就杀这种股票的几率很大啊，你注意哦。还有没有？还有一档，你也是写在脸上哈。这一档，玉金光，啊，你放心啦、啊，这个我跟你讲，这种成绩单都交不出来的。前三季啊，狂亏6块多啊。这种公司股价100块以上，你竟然敢买？皮在痒，我只能这样讲哈。那种到时候杀声震天的，你就不要怪东怪西哦，怪自己啊，怪自己哈。那么老船长，大型股不用看啊、这不会买，不会碰。那你刚刚点到那三档哈，一堆人呢，国内一堆人都有哈，你警告我们很多次的哈，我们还是不鸟你，没关系啊。那么有些股票，苹果概念股，各位也不要碰。了解，好了解哈，苹果概念股也不能碰。那老船长到底要碰什么股票？那当然啦，老王卖瓜，自卖自夸、哦、我们来看博翰，很多人、啊、不知道这档股票，它的代号是3299，股本呢5亿，今年 EPS 看4.7啊，那么前三季已经达到3.65，哎，不得了，一家公司哦，它的股价各位观众只有50出头。他前三季就赚3.65，啊？你那个什么玉金光啊，前三季赔了一屁股啊，负6块多啊，股价还100块以上，莫名其妙，
当然了，没有出事情的时候，没有暴跌的时候，大家都怎么样啊？无所谓啊，老船长鬼扯。这一支教训够不够？鸡呀、啊！啊，你这种股票你小心了 啊！明年要是再告诉你认证又没有办法过，完蛋了哈！这种都是亏损公司啊，不要碰。那真正赚很多钱的公司哦，哎，大家怎么样？没有兴趣？哎，没听过啊，什么博汉啊，对不对？哪里跑出来的 啊？全市场也只有老船长在分析啊，哎，没去啊，对。听好啊，小米、华为、中兴，中国三大手机厂，在大陆市占率啊，都已经把宏达电干掉啊。它的滤波器谁做的？博汉。博汉在接他们的单哦，不是只有接小米，华为也接，中兴也接，三个大补完，他都怎么样？都吃进去耶。所以人家前三季 3.65 EPS 税后净利，难道是假的吗？可以造假、啊，你来帮我照照看，来，我给你看一下啊。这可以造假吗？老船长你自己编的，没关系，我编的、啊。博汉呢、啊，前三季啊。今年预估4.7，应该可以达正。啊，明年呢？明年预估法人预估5块，明年我们先不要管了。我现在就问你嘛，以他的股价压得住吗？啊，老船长现在就还没有喷呢、啊，对啊，还没有喷嘛。我给你看日线了、啊，你注意看呢、啊，还没有喷呢、啊，对啊。什么时候要喷？你准备嘛，你反正你准备喷的时候，我知道你们就会来追的嘛，好不好？那你就追嘛啊。你喜欢追就追，我没意见。哎呀，要拉上去涨停锁来追57块以上的、啊，追得好快乐，好过瘾啊！250，导播，进广告。不是青蛙不下蛋，不是鸭子不呱呱，没有错，就是这道光，让老船长带你乘风破浪，一路过五关斩六将，打遍天下无敌手。你还在等什么？02-2389-8689，02-2389-8689。股海茫茫，千变万化，多空趋势如何掌握？其实你可以有更好的选择。启发投顾卓越理财团队整合优势资源，以领先实力和一流绩效成就您的财富和美好人生。最好的选择永远只有一个，启发投顾，02-2389-8689，2389-8689。头痛，请用5分钟。嘴齿痛，请用气痛5分钟。五分猪更够好！哇哇哇！大都会国际家具馆、大池摩天轮馆，冬日购物节挑战全年最底价，精品家具一次都能买齐，很大很好逛。快到大都会国际家具馆参加冬日购物节，交通很方便哦。哎，这个袖子啊有点长啊，大家不要介意啊，因为对不对，冬天嘛，天气有点冷啊、哦、里面穿个长袖啊。哎，老船长，这个跟分析股市有什么关系？这也拿出来讲，不是我把各位当朋友当家人嘛，闲话家常嘛，对不对？家人是比较值得信赖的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好，那么我刚才讲到这个博汉哦，不得了了。很多观众一定要等到看到它爆量要喷锁的时候才要去追啊，那就是250啊。现在怎么样？你看，哎，对不对？看起来不会喷嘛啊？你看会不会喷了啊？
今年要赚4.7块，这种这种鸟价钱，你说要不要喷啊？那投信呢？我想投信买，从4000出头啊，现在一路加码到快要6000张，所以现在谁最不希望它涨？投信呢？因为压在这边，投信它慢慢吃，它可以吃便宜啊，棒喷出去锁起来，投信要追高了，听得懂吗？之前投信买8000多张，减码4000多张之后呢，现在重新开始又一路加码，他们又要买回来。那一旦呢买满8000多张的时候，那股价不知道喷到哪里去了。所以投信一定很讨厌我，他们想要点点加三挖工，你知道不？偏偏老船长怎么样看中？我跟你讲哦，我节目收视率很高啊，非常高，很多人在看我的节目，大咖的摸摸洗，一旦爆量喷出哦，我告诉你，会有很多人来锁单呢。所以基金经理人哈，投信的基金经理人，如果你在看我的节目哦，你自己最好手脚快一点，你不要傻乎乎的哈。到时候别的投信都布件完毕了，你就追吧。然后你绩效不好，很简单啊，你在公司讲话没声音啊，而且要怎么样，要裁员你第一个。现在台北股市1000几百档哦，听我讲一句话，可以找到本益比这么低的，而且狂接小米、华为、中兴订单的，几乎找不到了。我帮各位大海捞针找到，农要不要谢谢阿拉？我喜欢话讲在前面，像这个已经尾盘有人慢慢在偷吃了啊、哦！我跟你讲，这个是要压不住的啊、哦！如果你做股票，本益比现在不到11倍哈、哦、，EPS 这么高，明年会更高的，这种股票你不去买，你非要去买什么玉金光啦、宏达电啦、TPK 啊，听那些投顾老师胡说八道啊，这些公司不是亏损再加一只鸡啊，不是亏损啊，就是怎么样赚一咪咪，股价天高啊，只有这些不入流的三流分析师啊，每天拿在节目上表演啊，你们把名字记下来，真正的好股票、不在电视上分析啊，让投资大众知道，专门每天在电视上给鬼给拐，难怪人家怎么样对投顾很感冒。不过各位放心，好吧，我还有小弟，还有一位老船长。OK， 好，掌声鼓励啊啊，笑秀抖，好好好，没关系的啊。天气冷，大家怎么样动一下啊？那老船长，那你写这个是干嘛？你猜啊？这一支我就不能够再透露了，唯一的暗示是随时 ，anytime， 随时。你可以不要相信我，我跟你讲哦，你可以不要相信我，真的。这人家一直在偷吃偷接你哎，瞎啦！老船长，这算什么？我告诉你。你在股市哦，如果待的时间够久，20年以上，你长期观察盘势，你就知道这个地方啊，就像华邦电在洗盘一样，最后会喷出去。我给你看华邦电，看到没有？喷，通泰，一样的道理嘛。这就走华邦电模式啊，博汉也是啊，有没有？喷。所以接下来台北股市好的股票就是一个字，喷。你要在它喷之前买，我觉得你怎么样，脑筋正常啊。你要等到喷了以后再来追，那我觉得你250啊。为什么便宜你不买，你非要买高，奇�怪了。2月18号农历新年啊，现在距离2月18号还来得及啊，各位还有机会赚大钱哦。但是如果各位不听我的话，等到这些股票喷出去，然后你在那边犹豫，最后追下去刚刚好，农历年前要卖股票了，你反而追在最高点。我请问各位观众，你们觉得
这样子的年会不会好过？最后我要讲哈，很多的观众很关心说，哎呀，老船长啊，你哈这个节目啊，就到明年一月底啊，你怎么这样子啊，离开我们大家啊？不是啊，我还没死啊，这个也不能讲背叛嘛，就是我跟大家讲，其实我很想每天跟各位见面啊，只是说晚上六点半那个时段哈，很多观众打电话来说，他要做饭，要赶时间，赶车要回家，在路上哦。可不可以请我换时段？我就跟他们讲，我说电视公司啊，电视台不是我开的，我老船长算哪根葱啊？不是说我要换就换，要看看人家有没有时段可以给我嘛。那如果没有时段可以给我好的时，我讲好的时段哦，那我只好怎么样？明年再见嘛，明年三月以后再跟大家见面嘛。但是如果有好的时段给我的话，我就晚上六点半的把它换掉，换成比较好的时段，我就可以怎么样跟大家见面嘛。那老船长，你是应观众要求呢？也不是，除了观众要求我之外，我说过有一样非常重要的任务嘛，就是啊，我要换好的时段，让更多的观众看到我。因为呢，农历年过后啊，我将推出一档股票啊。哎，老船长，你是不是有神经病啊？别的老师都说现在有一档股票明天要发动，赶快来参加会员，每一台都这样子讲啊，怎么你老船长在一两个月前先宣布啊？那怎么做生意啊？我就是不要做生意啊，我要让你怎么样很有印象，一天两天三天四天十天二十天三十天四十天，最后我让你看到我讲的是真的，那代表什么实力啊。我告诉各位很多次，好事多磨，好酒怎么样成瓮底啊。麻烦所有的观众包括我的会员帮我记下这件事情，这几天这一阵子我一直不断重复的讲，我将在农历年过后放完假回来之后，哪一天你不要问，就在那之后有一天我会推出一档，这一档我敢在两个月前就先公告过，一直延续下去，你们认为什么样的股票可以让老船长这个样子？所以我最近也一直鼓励我所有的会员，拜托拜托，会期千万不能断，一定要延续到怎么样农历年后。老船长没跟你争笑耶，我没有那么没水准，因为丑媳妇要见公婆，到时候你要有一档出来，对不对？好，我拜托你们大家会期一定要撑到那个时候，因为这一档我一定要让我的会员赚到，他们自己哦都怎么样害怕不相信，这是我的目标。我不保证获利的，但是我目标希望如此。那老船长呢？何以见得？到时候我有一天公开的时候，我预计三根停板后我才要公开，我的会员赚了三只停板之后我才要公开，然后我会告诉你理由，基本面技术面筹码面各种面，让你怎么样心服口服。你现在绝对找不到这一档，你绝对不知道，因为你现在连看他都不会看他一眼啊，我坦白告诉各位啊。但是那是农历年过后的事，农历年前我告诉你答案很简单哈，看清楚啊，不要再跟我赖说我没跟你讲好不好。喷的时候你千万不要来怪我，还可不可以追，还可不可以买，我根本懒得理你。我现在只希望我所有的会员都一路跟我到农历年后。那当然你不是我的会员啊，那很抱歉啊。当然你想要共襄盛举的观众朋友，等一下广告中有电话。今天是星期一，星期一你把我的节目看完之后，你决定，我现在就每天就揪你嘛，你也可以到那个时候都已经哇，然后你都不跟没关系，我现在每天揪你，你只要愿意来的，在这段时间你只要愿意打电话进来的，那一档股票你一定会先买，一定跟得到，不要等我电视上公开了你再来追，至少差三根。广告中电话打电话进来，今天礼拜一，朱晓明1.11，
很久没有这样子了。有看我节目的人都知道，因为 1.11 是不赚钱，但是我要你入会，开始拨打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持有晶片护照，享有140国籍地区免签证或落地签证的好康哦。晶片护照有多重防伪设计，安全又便捷。第一次申办护照一定要本人亲自申请，还可以网络预约申办哦。如果护照遗失了，快到附近警察分局报案。出国前记得检查护照效期，要超过6个月哦。晶片护照安全又便捷，外交部祝您旅途愉快。详细内容请上网搜寻。不是青蛙不下蛋，不是鸭子不呱呱，没有错，就是这道光，让老船长带你乘风破浪，一路过五关斩六将，打遍天下无敌手。你还在等什么？02-2389-8689，02-2389-8689。您是要消极的等待机会，还是要积极的创造获利？启发财富，帮您启动制胜的关键，发现财富的钥匙。勇敢做出您明智的选择，咨询专线02-2389-8689，02-2389-8689。股海茫茫，千变万化，多空趋势如何掌握？其实你可以有更好的选择。启发投顾卓越理财团队整合优势资源，以领先实力和一流绩效成就您的财富和美好人生。最好的选择永远只有一个，启发投顾，02-2389-8689，02-2389-8689。头痛，请用五分钟。最忌听，请用气听五分钟。五分钟，尽够好。评价婚礼，顶级享受幸福就从一人开始。关于幸福等待，就像是我俩人生故事的前导片，给你一场高贵不贵美丽回忆。老店新开，风华再现，一郎以全新面貌为您服务。老师说，地震时要蹲下，手掩护，不要惊慌。妈妈说，疏散时要不推不跑，才会。